大家好，我是胸外科马超医生。一到冬天，天气变冷，很多人一爬楼走快2步就喘得不行。尤其是流感或者新冠之后，这股喘不上气儿的劲儿好像就没彻底过去。很多人第一反应都慌了，我是不是心脏出了问题？会不会是心绞痛？这种一活动就喘的情况，作为医生，我必须非常谨慎。它确实可能是心脏的伪装，我们叫心绞痛等同症状。冷空气一刺激，血压就高，冠脉痉挛，心脏缺血了，不一定是胸痛，可能就只表现为喘。临床上我们会警惕，比如你是不是平躺时加重，夜里会憋醒，或者下肢浮肿。但是我们见到更多的情况，尤其是在这个季节，问题不是出在心脏，而是出在呼吸道。这在医学上我们称之为气道高反应性，你的气道变得异常敏感了。为什么一到冬天你的气道就这么脆弱？我们抓到了3个元凶。第一个就是冷空气。冷空气不只是一个物理刺激，吸入的冷干空气会诱发气道释放一种叫做冷诱导 RNA 结合蛋白，这个蛋白会启动一个生物炎症信号，让你的气道持续处于一种敏感和易激着的状态。第二个，病毒感染，这是秋冬季喘高发的重灾区，无论是流感还是新冠，病毒都会严重破坏你的气道黏膜屏障，这层墙纸破了，下面的神经末梢就暴露了，一有风吹草动就剧烈反应。同时，病毒诱发的炎症导致气道水肿，杯状细胞又疯狂分泌粘液，导致堵塞，一边肿一边堵，你当然会喘。这里我特别要强调一下新冠后遗症，为什么很多人阳康很久了还在喘还在咳？最新的研究提示这可能不只是慢性炎症，而是一种组织修复失败。病毒攻击了肺泡里的肺泡2型细胞，这是我们的修复干细胞。正常它会分化来修补损伤，但在重症后这个修复路径被劫持了，细胞卡在了一个功能异常的衰老状态。这不是功能问题，而是结构开始出现问题了。第3个，吸烟。如果说前2者是外敌，那吸烟就是内耗。烟雾会麻痹损毁气道里负责清扫垃圾的纤毛，同时又让分泌粘液的腺体增生，结果就是只产垃圾不清垃圾。更严重的是，长期吸烟会导致气道重塑，你的气道会变僵硬。这3个元凶共同作用，你的气道就痉挛了。如果我们放任这种高反应性不管，会发生什么？它会沿着一条明确的路径进展。第一步可能就是咳嗽、变异性哮喘，很多人表现为长期干咳，尤其是夜间和凌晨咳得厉害，遇冷风油烟就会发作，没有喘息就是咳，这是冰山一角，水下面就是气道高反应性和炎症。如果只用镇咳药，那就是治标不治本。第二步，从咳嗽变异性哮喘进展到典型哮喘。第3步，如果气道高反应性的底子又加上长期的吸烟刺激，最终的结局很可能就是慢性阻塞性肺疾病，简称慢阻肺。到了这一步气道的僵硬就基本不可逆了。所以我们必须在早期，在它还是功能性可逆性的时候进行干预。干预的逻辑很简单，控制炎症，缓解痉挛。目前控制慢性气道炎症的基石药物是吸入性的糖皮质激素，比如布利奈德、氟替卡松，它们是用来灭火的，必须长期规律的使用。而缓解痉挛的主要是支气管舒张剂。短效的比如沙丁胺醇属于短效贝塔2受体激动剂，是急救时按需使用。长效的比如长效贝塔2受体激动剂如沙美特罗或长效抗胆碱能药物，是长期控制使用。在哮喘治疗里长效贝塔2受体激动剂绝对不能单独用，必须和吸入性糖皮质激素联合。而在慢阻肺里，长效抗胆碱药物和长效贝塔2受体激动剂是核心用药，必要时也会联合吸入性糖皮质激素。这些吸入剂理论上都很好，但临床上最大的难题，也是导致治疗失败的阿喀琉斯之种，是患者不会用，特别是老年人、儿童或者协调能力差的患者，喷吸不同步，吸气流速不够，导致90%的药都留在了嘴里或喉咙里，根本没进肺里。看似用了药，实则是无效治疗。那么对于这些吸入技术确实不佳的患者怎么办？这个时候口服药物就成了一种重要的补充选择。比如盐酸班布特罗，它是一种口服的长效贝塔2受体激动剂，它属于前体药物，
口服后在体内缓慢水解，释放活性成分，作用相对平稳长效，可以每晚1次给药。对于使用吸入激素后夜间症状依然控制不佳或吸入协调性确实很差的患者，联合使用这类口服药是国内研究证实有效的一种临床策略，而且它的口服溶液剂型不依赖吸入技术，对于服药依从性不佳的老人或者儿童，给药的便利性会更高。总而言之天冷一动就喘，别只盯着心脏，一定要做个肺功能检查，看看是不是泄道高反应性在作祟。药物治疗是复杂的，吸入有吸入的好处，口服有口服的优势，关键是规范诊断，精准用药。但比用药更重要的永远是预防。第一，戒烟，这是唯一能延缓肺功能下降的措施。第二，保暖，天冷出门戴个口罩或围巾，预热一下空气。第三，预防感染，流感季疫苗打起来，不要让可逆的喘拖成不可逆的病。我是马超医生，我们下期再见。